欢迎大家回到九八新闻台财经起床号节目现场，我是陈凤馨。台北股市昨天被川普的一则推文，当然全球股市都吓趴了哈。所以开低走低，最后收盘的时候呢，大跌了199点，收盘指数10897点，跌幅1.8%，成交金额放大到1378亿元。OTC 市场呢也大跌了2.75点，收盘指数是139.71点，跌幅1.93%，成交金额325亿元。上市上柜同时的都跌破了月线，要如何的来看待？当然今天清晨呢，美股的跌幅很明显的没有像全世界那么样子的恐慌，所以全世界可以安心了吗？我们今天连线的是资深分析师马继强马顾问。马顾问早。凤馨早，大家早哈。哎，川普碰到这种狂人啊，你真的是没有办法去预料他到底下一步要做什么。眼看在中美贸易谈判就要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这个结论的时候啊，他在这个结论出来的前夕，他就可以自己去发表这样。事实上，在这一周之前，可以看到这个美国这些贸易代表所发表的一些讯息都是偏向正面。当然，对啊，黑龙马英共的呀、啊，对对，他都要讲没有错，其实都是他们说的啊。对，这以后啊，我想还是就像我们其实之前讲，他就是这样的人。那但是你说他不守信用吗？他对美国的选民他很守信用，好，我们必须承认，他对他的自己选民他是很守信用的哈。那对于其他的非我族类啊，这个必可诛之啊，他都可以随便怎么样去他搞。那当然，我想啊，就是说。我个人认为啊，就是说这个贸易的谈判已经搞了这么久之后，你说如果真的不通过，会不会有伤？我告诉各位，一定会有伤。那不只是对美国，对中国一样会有伤哈。那尤其啊，要特别注意到，就是说，毕竟啊，现在有很多这些所谓在美国的日用品的这些产品里面啊，还有很多还是必须寄望在中国大陆的生产，因为比较低价嘛。那如果一旦关税提高的情况之下哈。对于美国的这个所谓的这个物价的上涨，是绝对会有一个冲击性的一个条件产生。那当然最后怎么样，我们先不去论它，因为就我个人看法，后面还是有很多的变数。不过就现实面来看的话，大家注意到哈，台股这一波啊，大家注意到一个讯号，就是说它是从9319点，就是今年的1月初开始啊，涨到上个礼拜五为止哈，总共是涨了这个1700多点哈。那如果说我们把这个所谓多头的一个强势结构去做回档，就是1/3或者是0.38来去做计算的话，大概最大的这个回档空间是预估在差不多679点左右。好，我们就算一个整数比较简单了哈，就是如果是从这个11097点这个地方把这个地方回档下来，扣除掉差不多650点，好，那位置的话呢，那大概哈。在接近于这个所谓的目前季线的位置啊，在这个10500点的地方啊，大概是回档的一个强势支撑的一个效应，会不会回来这边我们不得而知啊。可是我们回到就是短期间的这个因素，在上礼拜我们有提到，就是说这一波上涨到目前为止，其实多头它还没有什么败象，纵使昨天啊这个跳空压回的一个现象产生是出现量增的，可是我们去回顾一个讯号，就是说刚刚所讲的一个重点。如果用回档0.38或者1/3去做计算的话，在10500的这个地方呢，事实上它回档的空间严格讲是还不到600点啊，所以我就想就算以这个所谓季线的地方去做一个强势支撑的一个架构之下，它的成立条件是还存在的。因为目前来看，像刚刚凤馨讲的，它是去跌破了这个月线哈，那月线的位置目前是扣底在什么地方呢？它所扣底的地方是在今年4月8号的位置是在这个低点，收盘价是在10800，所以月线还是在缓步的往上在做推升。那也就是说，昨天的收盘是在10897，距离10800点的地方大概还有90几点的空间。但是我认为哈，这边刚刚所讲的，各位不要忽略我讲的一个重点，就是在这个地方强势的条件，只要守在季线之上的位置，这个地方的回档下来。还是多头的一个强势区域，并没有改变哈。现在的季线大概是10500点这附近，对，10538点哈，大概就是用60日均线来算是在这个地方。其实空间蛮大的，所以其实应该撑得住，对不对？我是认为会撑住。好，那现在第二个重点来，就是说它要回档下来要怎么回法？是急跌还是缓步的盘跌，还是在这边高档就是形成一个横向整理哈？我认为哈，最好的状况就是急跌。那今天呢是。测试这个多头急跌与否的一个非常重要关键的一个地方。第一个，好，大家注意到，今天如果是收一个小红 K，
那后面再出现下探的机会是存在的。为什么？因为长黑之后接小红嘛，哈，那小红是一个小小的一个中继站，除非今天的多头它能够出现一个现象，就是说昨天的这个我们来看看哈，就是下跌的这个199点，就算200点来看好了哈。那我们用一个方法很简单，就是用11啊，这个昨天的开盘是11005，对不对？你加上哈，昨天的收盘是这个10897，对不对？你把这个地方相加之后哈，除以2，得出来的地方是多少？就是10951点的地方。所以换言之啊，今天的大盘的多头必须要能够有效的收盘收在10951之上，那就表示昨天的长黑 K 已经攻克过一半，对不对？那既然攻克过一半的话，那就表示多头在这个地方还是在短线上面，它会有为有所，并不愿意立刻的弃走。好，所以今天如果能够回到10951之上，对，就更强势了。对，没有错， okay， 就是他把昨天黑 K 已经攻克一半哈。嗯，那因为我现在要讲，就是不要看昨天美股，因为昨天的早盘的时候是美股是在只有盘后交易嘛哈，看到是下跌500多点，对不对？对。那收盘道琼是下跌了这个60几点而已哈，那包含 Nasdaq 或费城半导体指数都表现不错，很漂亮。今天台股能不能够延续，这是要注意到一个重点，就是我刚刚所说，你至少10951要攻得过去嘛，嗯，才表示昨天的这个早盘时候美股的大跌的这个因素已经被我们去摒除掉。第二个重点大家注意到，回到我们刚刚所讲的一个关键，就是上个礼拜五的时候大盘是创了一个波段新高哈，但是我们注意到就是成交量它没有办法有效的放大，嗯，表示市场在做追价的意愿的时候它是出现一个比较低落的哈。第三个注意到哈，这一波以来我们一直跟各位强调，就是说技术指标都没有出现背离，对不对？那我们在上个礼拜跟各位报告说这个现象有稍微有改变，可是这个现象改变的时候，我们上礼拜特别加注一个重点，说纵使它出现背离，我当时说我也不认为它会出现很大幅的回档，原因是就是我们刚讲它是一个多头一个强势的格局，那但是恒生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川普的这个变数之后，在这个地方要注意到昨天的一个长黑下来之后，本来 KD 指标在上个礼拜又形成在50之上形成向上交叉，结果呢又在打破了这个现象产生，所以我们讲我们看到美股昨天开低之后走高的讯息，当然是对于多头是比较乐观，可是不要忘记我刚刚讲的一个关键，就是说上个礼拜我的成交量没有办法再做有效放大，所以纵使在11000点站上之后它还是形成一个震荡式的格局。好，那重点就是我刚刚所讲的关键，如果今天收一个小红 K 表示在明后天持续往下探低的动作还是存在，那如果是快速探低的话对于多头是最有利，为什么？因为大户跑不掉，好，特定人士跑不掉，那这个时候呢它急跌下去之后就会在低档再做重新的加码，市场的气氛如果一旦回稳之后它往上攻击的力道就会显现出来，那如果是在这边形成一个横向盘整的话，那我们就要慎防的是在这个地方要即将公布这个5月份15号之前这个看到的这个第一季的财报，第二个就是在4月份的营收，这些短线上的冲击就会可能会涌现出来，所以我个人认为在现阶段来看的话，对于今天啊刚刚所讲的10951能不能够有效的攻克啊之外，但是注意到重点，10951攻克上去的话最好哈量不要低于这个所谓的1300亿之下，为什么哈？因为1300亿是我们讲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成交的均量哈，五日的均量在这个地方啊以上，因为昨天是带量往下，而且昨天是1378亿，对对对，理论上你价阳的时候你量不能缩嘛，对不对？对，没有错，量不要在我说不要呈现这个价跌量增，加上量缩这个短线背离的讯号就不太好，所以我认为在这个地方啊，对于多头的话哈，这边是必须要去观察到这个现象产生。那但就是中期来看，就像我刚刚所说的哈。季线之上的地方，对于多头还是一个强势的格局。好，所以短线看今天，中线的话看季线，中线看季线，对，好，那会不会来我还不得而知啦。但是就是先看这个，先至少因为昨天外资期货部位大幅减码了10000口嘛，哈，那现货的部位也大卖了139亿，对，所以我说如果急跌的话，大家都跑不掉，对于多头是有利的哈。那现在回来重点就是说，在这个地方我还是要强调，就是最近啊，外资在买超的一些关键的一些个别的股票，当然还是集中在这个5G 相关的概念。所以我认为今年纵使有这个中美贸易的一个隐忧的存在条件之下，最后5G 的条件发酵，不管是美国，不管是中国哈，
我想在这个地方还是有一个持续的动作。所以从结构上来看的话，包含像这边呢，当然有些公司啊，大概获利不是还那么还没有那么好，但是已经有出现一些比较明显的转机，像比方说像友讯啊，另外像在这个PCB 里面的台鸿啊，第一季虽然是亏损，可是你可以看到它第二季预估会比第一季增长6%，所以最近的股价也是相对的强势。所以就像我刚刚所说的，过去的不好没关系，但是未来的要好。另外包含像广宇这一波法人是买上很积极的，昨天打下来之后呢，也是可以多加留意。那另外像旗邦哈，这个所谓的这个COF 这个板的话呢，基本上它的需求还是缺货现象的产生，包含台药哈，这些的都是在这个地方是可以多加留意。所以基本上哈，在这个 PCB 的一个主轴条件之下，我认为大家还是可以多加留意在这个族群啊所发展的，不管是臻鼎啊哈，或者这些股票的话呢，还有包含了南子电哈，这些股票我认为大家都还是可以多加留意它后续的一个多头走势。好，所以呢，短线、中线，它的这个整个的防守攻击的一些路线，我们都已经为大家剖析清楚了。那你的进退当然是要清楚。不过刚刚马顾问特别提到了，你不管是短多或者是短线上面的急拉，那么急跌，这里面其实回到原本的基本面，对不对？对，第一季的财报，然后四月份的营收，它终究是根本哈。那么跌时重视，没有错，对，这是最更重要的一件事了。非常谢谢资深分析师马继强马顾问。